见鬼了！喂，林默先生，事情有了新的进展。404业主李秀阳儿子的电话一直打不通，一直处于关机的状态。我们查了他的身份信息，叫陈峰，32岁，无业。那李秀兰本人呢？也联系不上。我们去了陈峰的住处，邻居说他已经1个月没有回家了。王警官，这事儿不对劲。我也这么认为。你这边如果有发现任何异常的情况，随时联系我。好。每晚12点的跳舞声，这几天都没听见。或许是我想多了，已经没事了。声音不对，王警官刚才明明说业主一家失联了，那楼上404到底是什么东西在响？404的呼吸和我们家应该是一样的。那响声最后落在了客厅，只要能从阳台看过去，看清404里面的东西，一切谜团就都解开了。那是。难道有人回来过？把白布掀开了，这是什么？棺材！原来之前白布盖着的不是茶几。难道是我看错了？棺材里有东西。刚才那拖拽声又是怎么回事？还是先通知王警官吧。那只要我人不在404，我就是安全的。是跳舞声，那黑猫不是跑出去了吗？跳舞声好像在无人机后面。没信号了。喂，王警官，404客厅里边有个棺材，那棺材里边有东西。林默，你别慌，我们马上就到。看到他，看到他下来找我。是王警官，他们来了。里面的人开门，你已经被包围了。他们到楼上404了，准备破门。谁？林默先生，是我，王警官。王警官，他们明明在楼上啊。林默，我是来救你的，快开门啊！楼外摄像头怎么也没信号了。林默，你在干什么？快开门！快开门啊！我叫你开门！快，快开门啊！王警官分明就在楼上，那门外敲门的又是谁？